众所周知，联盟现役的垃圾化高手，菲德林莫属。这位被称为勇士双重发动机之一的球员，不仅在场上展现出了最佳防守的恐怖表现，更常常用垃圾话让对手直呼受不了而进击。NBA 传奇垃圾话高手手套佩顿做了一期专访节目，邀请到了现役的垃圾话高手格林，两位大嘴坐在一起讨论了都遇到过哪些令人头痛的对手，而格林也第一次爆出垃圾话谁都不怕，就唯独一人让他感到崩溃。佩顿先谈到了他们那个时代，那个时代几乎每支球队每位巨星都有这么一个共同对手，他就是篮球之神乔丹。人们总是无法逾越乔丹率领的公牛这座大山，而佩顿也说道，乔丹是我们那个时代的神，但我就算是年轻球员也从不认怂。而佩顿自己也认为，有时他的垃圾话很过分，例如他这么喷过乔丹，我要干爆你，骑在你身上的那种干爆。乔丹一脸懵，你疯了吗？看来巴克利总是抨击现在联盟太软是有原因的，那个年代真是血腥。而格林也谈到了自己最擅长的垃圾话，他声称，我从不怕谁，我也很享受跟勒布朗的垃圾话，我告诉他你有几斤几两，别跟我装得很强硬的样子。而对于喷垃圾话高手，他认为是现在的队友杜兰特，曾经跟他最对手时，杜兰特的垃圾话让格林觉得很有意思，但有一人让格林彻底无语了，他就是邓肯，我根本无法跟他说垃圾话，他就这么死死地看着我，什么也不说，就死死盯着我，好像用眼神告诉我你谁啊，我为什么跟我说话，我真的是无语。从那儿之后，我再也没跟他说过垃圾话了，每次就是打个招呼问个好之类的，遇到了可爱的呆呆心疼格林一秒钟。其实呆呆不是不跟你喷垃圾话，只是怕说话后一旦有了表情会被罚出场。